全民健保今年就迈入了20年，健保署昨天邀请了历任健保首长参加了感恩茶会。当初催生健保制度的前卫生署长杨志良却悲观地指出，健保恐怕抵不过台湾的人口老化。他更说，不要说未来20年，撑过未来10年都很难。杨志良还提醒，健保财务稳固只是暂时的，应该开始思考保费增加的问题。他也批评台湾只顾眼前利益，没有政治人物跟政党愿意承担保费调涨的责任。